可怕，一个传染俩，问我怎么办？烧烤去西塔。什么玩意儿？你这是啊？咋回事啊？好好的婚宴，直接把我变串店了？不是那个媳妇儿，这个他是啥意思呢？他是说呀，咱俩呢是一根签子上的2块肉啊，你是肥的，我是瘦。对，要想撸串吃肥瘦，就到中街鼓楼号。上边去滚！我问你，你是跟广告结还是跟我结？你就再这样，咱俩就别结，结什么婚？结婚媳妇儿，不是，哎，媳妇儿，你别生气，我今天吧，就我干这事儿，我这都是他的主意。什么玩意儿？我就知道不是我老公的主意。你说吧，怎么回事？你会不会当司仪？你怎么回事？对，就是我的主意。在你俩婚礼现场的时候加的互动环节。互动啊！啊，对，这个互动啊，互动环节。你看这事儿整，我寻思啥还互动？误会你了，大兄弟。来，继续整，来，快！这样的，来，二位新人，请跟我来。看，美酒总是最好的点缀。那么接下来就有请二位新人走到碑塔前，共同去浇灌你们的爱情吧。现场单身的朋友们，难道你们不想像二位新人一样拥有自己的爱情吗？那么好，请登录老王婚恋网。赶紧给我过来，我保证我不打死你！你给我过来！多大？我还真的，我今天我对付不了你，我这婚礼还离不开广告了。你过去。那我过去他也离不开我。你死过来！我过来他不也离不开吗？不，那他过去谁主持啊？你去。那谁当新郎啊？你啥意思？我嫂子。主持啊！将你们爱情的火炬点亮。你说你这个磕了巴沉的新郎，你这个娇艳的新娘，你俩没羞没臊的绽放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让我们祝福二位新人共筑爱巢。要问爱巢在何方？地铁旁，别墅房，交通便利，物业强。地下3层，坐北朝阳，4季无光，私密性强。好，好个六啊，好啊，都给俺俩说没了都啊！嫂子你老激动，你给我过来，给我解释！别闹，我保证我也不打死你。不是媳妇儿，这事儿你听我跟你说一下子。是啥？不是，他是咋回事呢？你听我跟你说，上那头说去。你给我上那头说去。咋回事啊？好好的婚礼，直接给我埋土里了，你咋想的你啊？我就想接点广告，收点钱回来吗？好，我终于说实话了，跟我俩结婚就为了挣点钱啊？怎么回事？嫂子，我也想不出这么损的招啊！不是，那你啥意思？没事。我媳妇儿，我是真没钱呢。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我问你，婚礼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婚礼，表面意义为了娶你。实际目的往回收礼。说啥呢？让不让你笑话啊？你说那话，我嫂子都不乐意听。啊！再说你收礼怎么就那么着急呢？摆满月酒的时候不也能收吗？上边去。行，得，明天咱婚礼取消。不是媳妇儿啊，我大点声，你这个别，我这请帖我都发出去了，你这是干啥呀？别来气。办婚礼我说了算。我宣布，大石榴和马小帅的婚礼今天完了，正式开始。哦，今天就开始了。哎呀，那正好赶上了。
生活就得平平淡淡，婚礼最好简简单单，做人不能光要脸面，实实在在才能幸福不